欢迎收看1400说新闻，我是尤浩婷，一起来关心花莲发生意外。花莲的港警总队有名员警去港区巡逻，时间到了没有回到对上交接，同事很担心，去找他发现人已经摔落五米深的消波块堆。宋一不知找来吊车进行吊挂作业，费了好大一番功夫，才把跌落五公尺深的伤者救上来。但紧急送运后还是慢了一步，人伤重不治。这名伤者其实是花莲港警总队的黄姓员警，23号时原本去花莲港西堤巡逻，迟迟未回到对上交接，也联系不上其他人，赶紧到附近找人，结果才发现他疑似不小心跌落消波块中。可以看到，当天早上6点多，黄姓员警独自一人开车到西堤，爬上堤防后，只见他来来回回仔细看某个地方，接着就往下走，疑似这一跳摔进消波块，撞击到头部，当场失去意识。前一天，花莲港西堤那边有火警，所以这位同仁非常认真过去查看。就怕港边再次发生火警，才会趁着巡逻时再回去检查，或是看看有没有可疑人士徘徊。但就在检查同时发生意外，已经从警28年、相当有经验的黄姓员警，尽责的要守护港区安全。消波块凹凹凸凸，却一个不注意没踩稳，摔落5公尺深的边坡。TVB 新闻高仲和修伦花莲采访报道。酒驾惯犯又闹事了，那么现在呢，事情查得越来越清楚，台中小头要命小芳的太太开车撞翻3辆车，那么已经知道她是从医院溜走，不肯配合抽血酒测，所以警方要罚她了。昨天晚间她是到案说明，先罚18万，那么她还说那天晚上发生的事她全忘了。台中角头要命小芳的妻子开车自撞，不止撞毁路边3辆车，这肇事地点距离台中市警第5分局甚至不到100公尺，距离近到远警甚至在听到车祸撞击声后1分钟内就能赶到现场。但警方到场，肇事的林姓女驾驶先说她头晕无法酒测，进医院要抽血检验血中酒精浓度，但这一幕她撇开对警察的承诺，让还没成年的儿子推着她离开医院。尿遁难道是为了躲避抽血验有没有酒驾吗？更扯的是，台中警方对他无可奈何，只能电话通知他到案。就在他肇事26个小时后，林姓女驾驶在儿子跟律师陪同下来到警局了。终于这一晚他做了酒测，而酒测值是0。这距离他肇事时间已经隔了26个小时，酒测的目的到底是什么？昨天测出来如果是有酒测值的话，那可能就是还是可以进行一些用力一些算式来进行回溯这样啊。不过因为酒测值是0，所以变成这个部分就没办法去进行佐证。原警说要展现执法决心，所以对他开罚，拒测罚18万元罚款，那一致保管车辆，那吊销驾照。但肇事后第一时间警方说要先把人送医治疗才会没酒测，之后进了医院则强调是防疫考量，远警不能在医院待太久，强调没有闻到酒味，但目击民众却这样说：150%啊，我经过了，那酒味足重了，我底下起酒笑。肇事驾驶，也就是要命小芳妻子，有没有喝酒开车，当然也不是目击民众说了算。但事后的处置，台中警方只对他开单罚款，因为没有人受伤，也不会去追究在肇事意外发生之前，他开车是从哪里出发，在那边有没有喝酒。他身上原本背的3件酒驾前科，这记录暂时维持不变。TVBS 新闻黄国军、陈其军、洪彩文台中采访报道。接下来这则报道告诉大家，或许你在停等红灯的时候，你不只往前看，也要透过这个后视镜看车后的状况。桃园跟新竹各有一名无辜骑士挨撞，都是在停等红灯挨撞。那当中有人伤势比较严重，肋骨骨折，必须开刀治疗。一名机车骑士停下来等红绿灯，这时候方一辆黑色轿车开了过来，但他好像没察觉到自己已经开到双黄线上。机车骑士发现时已经来不及，被车子用力撞上，波及到前面的汽车，整个轿车右半边腾空，还差点翻车。桃园民光东路23号上午7点多发生撞车意外，一名叶姓女驾驶开车时，不知道是一时没注意还是疲劳驾驶，撞上了前方等红灯的汽机车，导致阳性机车骑士轻微擦伤。警方获报后立即赶抵现场，并协助救护伤患，双方经实施酒测均无酒精反应，详细肇事责任正由警方厘清中。同样离谱的事情还有这件，一名机车骑士绿灯准备前进，突然一辆黑色轿车冲了过来，撞上机车后，骑士还在空中翻了一圈，总摔在地，一旁用路人看见全吓一跳。
新竹竹北光明六路县镇十一街路口，23号上午7:40，一名机车骑士明明是绿灯前进，却被闯红灯车辆撞个正着。警方到场后进行酒测，但双方都没有酒驾，是小客车闯红灯才会发生事故，驾驶一时抢快，造成骑士肋骨骨折。TVBS 新闻陈世明、廖宗庆、乔伟刚综合报道。今天新增一例的本土确诊，带你来听。最后被验出来，然后境外移入是5例，那死亡个案是1例，那这个案例是在居住的地方是在新北市，那这样我们解除隔离的比例到92.5%。那昨天的疫苗打了179,215，所以我们现在的人口涵盖率是40.32%，那即使人口比是43.66%。那天我宣布过要开放探病的管制措施，那基本上我们从今天起8月24号起，对特定病房的探病，加护病房、安宁病房、呼吸照顾病房、精神科的病房、儿童病房，那开放。另外它的对象就是说身心障碍者或病况危急者这几类。那探病的时间还是一样，固定一个时段。那探病的人数每一个住院的病人限每次至多是2名访客，那应该要出示3日内自费抗原快筛或 PCR 检验阴性，那含家用快筛，这些相关的一些阴性的证明，那当然已经完成接种2剂疫苗满14天的，那或者确定病例符合采检阴性解除的隔离条件，并发病至3个月之内，这样的一个相关的人，这些就是可以来探病，可以来探病。那至于在那在双北相关的一些探病的原则还比一般其他县市稍微严格一点那在就是8月24日住院病人及陪病者那新增定期筛检的措施，在住院的病人除了当然进来的时候都全部要筛。那7天、14天都要进行一次公费抗原的快筛。那陪病者入院的时候当然是在他进来第一次来陪的时候第一次都要做 PCR。然后也是一样第7天、第14天、第21天就是每7天进行一次公费抗原快筛。那这些就是增加了这些相关的筛检的次数，但是也提供公费抗原快筛，希望能够减轻陪病者的负担。那还是在强调，前两天我们大概就是说从8月27号8月27号0时起，入境旅客应全部都要搭乘防疫车辆到检疫所，不得自行驾车前往。从最早的时候可以自己驾车到亲友来带，然后再过来就不能够亲友带，只能自己驾车。那我们现在还是决定在8月27号起，那全部都要做搭乘那个防疫计程车，避免在车上或者有一些过长的在外面的逗留或到了一些可能大家都应该要检疫期间不能够接触的一个情况，让这样的情况减到最低，所以要求一律搭乘防疫计程车。好，那昨天有关于打疫苗到就是今天早上有传出也得到证实那有一位在昨天有打高端疫苗者在今天早上
他就因为身体不适就过世了。那目前初步可能是有这样的可能性，有心肌梗塞的可能性。那不过这个因为是到院前的死亡，所以是要由司法相验，由检察官来做相关的一些判定。那先跟大家做这样的报告。好，那有问题可以提出来。指挥官好，自由时报提问。刚刚有提到说这一位作家就是通报死亡的状况，那请问这是国内的首例吗？还有昨天不良事件的通报情形大概是怎么样？那第二个部分想要问说，近期的疫情比较稳定，那五月、六月、七月到八月目前为止的那个确诊死亡率的变化大概是怎么样？那目前还有多少重症是在住院治疗中？那情况大概是如何？谢谢。好，这一位当然是不良事件的死亡通报。好，在这个高端疫苗当然是第一位，到目前是一位。好，那其他单位有陆陆续续有报告。好，那有关于好，那其他的问题是不是请庄副哈？有关不良事件的通报的部分，就昨天有接到疫苗接种后不良事件45件，那非严重不良事件23件，死亡2件，那另外还有其他疑似严重不良事件是20件哦。那这死亡的部分，有2件的部分并没有包括刚刚报告的这个高端的这个接种后死亡啊，不过昨天高端的部分是有新增一个疫苗接种后非严重的不良事件啊。那死亡的部分我再说明一下，就是有新增一例是 A 例疫苗接种后发生死亡不良事件，那年龄是77岁，是在接种疫苗后59日发生。那另外同期间有新增一例莫德纳疫苗接种后发生死亡的不良事件，年龄是70岁，那是在接种疫苗后36日发生啊。那到昨天为止是没有新增这个高端疫苗接种后发生死亡的一个不良事件啊。以上。好，那进来像那个致死率哈。也许我们这两天再整理一下，跟大家报告一下哈，因为有时候他用时间序，用死亡的时间，或是用发病的时间，啊等等，都有一些计算不同，我们把稍微整理一下，再跟大家做报告。部长好 ，TVBS 提问，想请教一下蔡总统有指示国防部规划入伍的役男要进行疫苗接种，那想请问指挥中心会怎么规划？那新兵会以国产高端优先施打吗？第二个问题想请教，辉瑞成为获得美国完全授权的疫苗，不用经过政府医疗机构或药房，可以直接跟辉瑞进货，只要有代理商愿意引进就可以。那想请问未来台湾有可能透过药商代理的方式购买 BNT 疫苗吗？谢谢。其实这个事情还好，就是到现在其实还没有任何的一个怎么讲，就一个变化了哈。台湾辉瑞是有分公司在的，好，那基本上在取得药证，如果用这样药证的方式进来，那就要取得台湾的药证，好，那有相关的这些代理商或是好他们的分公司来向这个 FDA 来提出来，好，可是目前还没有这些相关的讯息。那另外一个什么？新兵打疫苗的状况。新兵打疫苗还是维持一样，还是要根据国防部对于整个战力评估这样的需要，那来做这样的疫苗施打的计划。我们会跟国防部配合，但我们并不会要求任何人一定要打什么样的疫苗，要打什么样的疫苗还是根据当事人的选择。来，请。
长官午安，华视提问哦，对于台湾的境外封锁策略是清零这件事情是非常有效的，可是国际媒体 CNN 就提醒说，如果台湾坚持要清零的话，那很可能让台湾在国际上越来越被孤立。那么他就举了纽澳的例子，他们强调说，他们这一旦在疫苗接种率达到一定的标准，那么可能就会放弃清零的策略。那么对于经济跟这个疫情两边的一个权衡，指挥中心有什么样的看法？清零哈，当然我讲这不是我们的一个目标哈，好，但是这个方向是不变的。好，我们当然要把所有的病人尽量能够哈把它找出来予以治疗，避免在社区的传播。那对于在国际上的一个往来，我们现在仍然是维持所谓14天的检疫的策略。好，那在目前来讲，整个台湾的经济，并没有因为这样子而受到影响，这两年我们经济成长率都非常的好，那反而在这样的一个政策里面才能够让我们的内需市场才能够复苏，所以在边境这样的一个严管，然后加上我们在社区良好的一个疫调跟疫情的控制，那首发先希望能够恢复台湾的内需的市场的需要，让一般我们的所有的国民在我们的日常生活能够正常，然后市场也能够恢复它的一个活络性。那至于整体经济的成长，我们对外销一直都维持一个高成长，那目前是用这样的一个架构来计划我们的防疫。指挥官好，大爱提问，有两个问题想要请教。第一个是关于这个4到7月捐血人的血清抗体，有专家就认为说，这个结果出炉要2个半月，只能回顾过去的状况，就算有人曾经感染，也很难进一步去调查和介入，所以应该是要抽取现在的血液，才能及时了解社区的疫情状况。那对这件事情，指挥中心怎么看？另外一个问题是说，这个1.3万名的境外生即将来台了，然后学生会就会就近在桃园入住防疫旅馆，但是桃园市长表示。是说这个防疫旅馆的量呢已经达到70%了，希望中央可以协调将学生分流启动防疫巴士再到其他县市，想问一下这个有相对应的应变方式吗？谢谢。第一个就是说对于这样的一个分流，这我们已经要求的教育部要把分流，不管是时间上的分流或是地域的分流，那各校都要做好。我们尤其要求就是说，在入境前一定要相关的防疫旅馆或者需要入住集中旅馆要事先订好。好，那这是用这基本上我们有多少的量能才能够承受多少的人进来，而不是无限制的人进来，那我们再来用我们的量能再来想办法去弥补它，是用我们的量能来计算可以进来的人，所以要把这个分流一定要把它做好。那第一个问题是什么？那当然这里面我们就既有的这些血型先做一个过去的一个了解，那未来对于这样子 update 比较临近的相关的血液的检查也会来进行。部长好，想请教一下，今天新增这一例本土病例，请教他是哪一个县市的确诊个案，他本身有没有症状，因为他是因为其他原因就医，就目前来讲到门诊是不需要筛检，他是到急诊去才确诊的吗？那因为他的 CT 值是 37.7 是还蛮高的，还会被列入到确诊原因？谢谢。会，我们现在 CT 值验得到的都会把它列入确诊哈，当然有一些特别高或一些相关有疑问，我们在复验，当然是复验如果阴性，经过判断就不会列进来。好像我们列3738，列确诊的个案已经很多了哈。那第二个，我刚才跟大家报告，他居住的县市是新北市，好，那被确诊的在确诊的地方是在台北的医院。部长好 ，TVBS 提问，想请教一下，今天开始不少首批85岁以上打 AZ 的长者已经施打疫苗满10周，想请问目前我们库存的 AZ 量是足够的吗？那他们已经可以开放预约第二剂吗？谢谢。会，我们现在开始会安排一部分的疫苗给这第一批时间已经到的来施打第二剂，不过目前在主要的战略上还是以第一剂为主。
部长您好，昨天新北市有一个确诊的个案，然后曾经在发病的前三天到过花莲参加40人的法会，但花莲县政府却说，因为那都是外地人来花莲，所以疫调要交由新北来做。请问两个地方互推疫调，指挥中心该怎么做协调？哦，不会的，我们现在还是以前跟以前一样哈，主要是这个哈，相对这个案哈，基本上它是居住县，好居住地，以居住地哈为主责的单位。那可是呢，他有相关的足迹到别的地方，那他足迹所在好的县市也应该，那是为了自己的一个县民的安全、市民的安全，好，所以要把相关的疫调在当地。好，但是我对这个个案本身，好，是他在14天以前怎么样啦，其他那个当然，好，你刚才如果是在花莲的话，那就不是花莲的一个职责，但是在当地的接触者。好，那他就应该啊，不就应该要去把这相关的访视做好，需要框列的就要把它框列起来。谢谢部长，这边两个问题想要请问。第一个是有大学生想要施打国产的高端疫苗，但是因为受到疫苗年龄的限制，那他要施打国际的疫苗呢，又排在队伍的最尾端，想要问一下说要怎么因应。另外也有大专院校的教职员是觉得他们没有造册施打，那他觉得说难道是大学成为三不管地带了吗？那另外是想要问部长，昨天有说催货是天天都在催，想要问一下那各厂商有回应吗？外购疫苗抵台的时程有没有最新的进度？谢谢。对，但就是因为高端只能打到20岁嘛，哈，相关临床的试验的时候，他是做20岁以上的，所以也只能打20岁。哦，那这除非后来有再更多一些临床的研究出来，哦，那才会开放更多的年龄层。好，那第二个，我们当然尽快把其他疫苗年龄层能够尽快的往下开，好，让这个哈18岁、20岁这一段，你赶快能够有机会来施打。那大学的老师，因为基本上在这次一开始在规划的时候，就把国高中哈小学老师哈幼教把它列到里面来。那大学老师哈在陆续，像这一波在高端的话，就一定会打得到。哦，那 A G 也到了38岁，那我们大概很快也会再往下开。部长好，那第一个是想先请教，就是刚刚有提到说我们会安排一部分疫苗给时间已经到要打第二剂的人，这是指第七轮的预约吗？还是说这是另外一个管道去让他们打第二剂？那我们第七轮现在目前是怎么样做安排？那第二个是想请教有关于昨天疫苗施打的量，那部长说是17万9000多嘛，那新的资料还没上去，想要请教昨天来说的话打高端的人有多少，那他们失约的比例高吗？谢谢。第二16万7000多的样子了哈，打高端的昨天哦啊，对，那约略我记得好像是预约是18万7000是吧，哦，没有错嘛，哈，那施打16万9000，所以大概有90%然后来施打。那不过因为这数字还没有到最后，因为有些哈施打站可能那个相关施打的还没有透过这个系统还没有送上来，所以算是施打率还算是好了哈，我们还算是满意。第二季基本上如果哈以这次要如果要的高龄者哈这最高龄者，那可能会跟县市政府哈大家来合作，让县市政府来对这些高龄者做服务。指挥官好，延续刚刚85岁长者打疫苗的问题，就是那有预计说何时要把疫苗就是配给各县市这样子？那因为现在还在进行高端疫苗的施打，所以未来有没有一个大概的时程可以知道？那还有说就是当初有说65岁以上的民众就是采双轨的进行，那有没有掌握说到底现在65岁的长者到底有多少人准备施打第二剂疫苗这个人数？谢谢。我们可以再算一下了哈，我们可以再算一下。不过我们天天都说要施打的这个人数推，哈，不断的计算。那到高峰期大概要到9月中以后了哈，9月中、9月下旬哈，我们开始进入我们需要打第二剂的一个高峰期。
指挥官好，中视提问，想请问昨天指挥官有说八月底会有好消息，是哪一款疫苗会再到货？是莫德纳还是 BNT 会提前到货？第二个问题是，昨天首日开打高端，那根据指挥中心统计，有多少剂是被退货的？不良率是多少？那第八批次有多少需要补件的情况？为什么需要补件？那第三个问题是，刚刚有一题是说这个国际催货，那目前我们催货的成果是多少？然后南韩明年有1.7亿剂的疫苗，平均一人可以打3剂，有网友说很羡慕，指挥中心有考虑再加购吗？谢谢。但就说购买到一点，明年购买到，我想要有正式的讯息我们再来回应哈。那我们当然明年要打哈，追加剂当然还是要根据专家的一些建议哈，来做我们购买疫苗的一个思考。那目前我们莫德纳哈，在明年已经买了哈这个2000万剂。好，那当然我们不排除哈，要用其他的一些相关的疫苗哈，让整个的一个配置上面能够更完全。我说月底啊，月底有好消息就跟大家来报告了哈，不过可以确定是一定会有的哈。哎，来请。部长好，三立，想问一下，就是说那个高端28天后要打第二剂嘛？那目前的剂量来说的话，足够我们现在已经施打的人来打第二剂吗？然后他们是否在打第二剂的时候，还是要透过平台来进行预约？然后还有另外一题是说，有陪病者他们反映，就是说因为他的小朋友是先天性心脏病，那常常会进出医院，那除了要花一笔 PCR 的费用，每个礼拜都还要进行快筛一次，就是要花费500元。那今天宣布的就是双北市的这个陪病者的定期筛检措施哦，那陪病者是每7天可以进行公费的快筛，那这是不是已经可以解决他们花费上面的问题？对，我现在可以减轻他们的负担了哈，那一方也兼顾哈医院的院内的一个安全。好，那小朋友的话，在我们现在有开放探病的儿童病房，是包含在这一次哈，这儿童病房是全国的哈医院里面的儿童病房，我们有开放。在这个本土病例方面新增1例，那么针对高端疫苗出现第一例接种后死亡个案，死者身份是桃园一名56岁的作家陈时中，他说初步研判有心肌梗塞的可能性，必须要法医相验才能知道是否跟打高端疫苗有关。更多内容请锁定我们在脸书粉丝团以及 YouTube 频道，都有疫情中心记者会全程直播。被退货的不良率是多少？还有争议话题来看，西雅图极品咖啡遭网络媒体揭露疑似贩售过期的咖啡包，业者是曾经提告了，但是在今天开庭之后决定撤回告诉，同时向消费者鞠躬道歉。开完庭走下楼，他是西雅图咖啡创办人刘增祥，日前遭网络媒体踢爆标榜100%阿拉比卡咖啡豆混入其他豆种，当下立刻发文澄清，还质疑媒体报道不实，但这举动引发对方不满，双方传讼3年，这回又在法庭碰面。我们公司呢，前年同仁的疏失而有标示错误的事件哈，跟所有支持我们的消费者道歉，因为呢，员工的疏失就是我的疏失啊，没有把他们教好，所以呢，我责无旁贷，那请接受我最诚挚的道歉。深深一鞠躬就是为混动事件来道歉，只是这回开庭身份对调了，反而是西雅图咖啡对网络媒体提告，指控对方引用一篇网友贴文，当事人误以为西雅图卖过期咖啡，结果是家人自己不小心把放到过期的咖啡包放到新购买的箱子里面，误会一场，解释自己是西雅图大绿挂咖啡的爱好者，没查证属实就po文向业者致歉，也将上一篇贴文撤下，但业者不满网友都撤文了，为何网络媒体的报道一度下架又默默刊登，指控对方没向业者查证，提告加重诽谤，但开庭结束状况有变化。我们在用高标准检视别人的时候，自己是不是也用相同的标准来检视自己？在严以律己的时候，有没有宽以待人？所以我们公司待会我会委托律师，我们立刻撤回对于实力传媒妨碍名誉的所有的控诉。咖啡事件一度呈现互告局面，如今双方针对混斗愿意和解，业者提告诽谤也决定撤告，或许也是希望这风波尽快平息。 TVBS 台北综合报道。
这张罚单是要避免有防疫破口，但是台北市这间的餐酒馆业者有没有违反所有的防疫规定呢？我们带你来看，警察只罚业者3000元，但是啊，这影像显示室内有20人在互动的时候没有隔板。打开餐酒馆大门走进去，五光四射，这景象疫情以来好久没看到了。有这种事情吗？服务人员很机警，显然不是熟人不能进。看看里面，虽然有口罩，但桌面上好像少了什么。对，就是隔板，没隔板，没有梅花座。再算算里面有几个人，1、2、3、4，再加上服务生以及客人，5、6、7、8、9、10，算一算就有16个人。第一时间坐下来，大家都还是戴口罩嘛。可是你喝酒以后，大家就一定口罩会脱下来，那你不可能要求大家就是口罩戴了又脱。更可怕的还有店家为了要低调，不让大家知道他们开张喝酒，所以不让抽烟的人到外面。店家要求就是抽烟控，就是要抽烟的人都到一起到那个厕所里面抽，就是不让大家在外面站在户外抽。这间餐酒馆在大安区知名度高，营业登记其中一项包含餐饮业，因此游走在模糊地带，却没有按照防疫规定。当天后来有警察上门，但对，就好像大概就罚了3000块左右。北市卫生局说，按照规定就是罚3000。警察当时选择只罚餐厅，并没有罚客人、行为人。但现在发现问题会进行稽查，就怕台湾酒吧成为破口，因为这些年轻人恐怕有一半以上都没有打过疫苗。TVBS 新闻陈旭柔、采薇台北报道。帮总统施打前，护理师高举高端疫苗向媒体展示，没想到这一举却引发热烈讨论。同样手拿疫苗，不过护理师化身火炬女神做梗图的粉专提到发想，想致敬研发国产疫苗是很值得骄傲的事，但这动作其实勾起更多的是男生当兵的回忆，直呼像是抽到海军陆战队。网友很有才啊，很好笑啊。其实我们拿这个疫苗给大家看，这个本来就是在施打疫苗前的标准动作。强调并非总统府事前叮咛要向媒体秀出高端疫苗，这位抽中海陆的护理师就是温慧敏，担任台大护理部督导长，有25年的资历，来头更是不小。指挥官陈时中、行政院长苏贞昌、指挥中心专家小组召集人张尚淳，当时都是他帮忙接种，更被封为台大医院的第一打手。倒也不是因为面对总统去紧张，主要是因为昨天在我们体育馆2楼有几十家的媒体记者说什么御用或者是什么之类的嘛。那其实倒不是这样，因为这个疫苗的业务本来就是我们嘉义科门诊主责的，解释因为较熟悉疫苗业务，院方才指派他负责这项任务。高端开打，不止督导长高举疫苗掀起讨论，更多人发现打下去毫无感觉。医师点出关键在于用的是25号极细针头，单剂型的针头，因为它的成本高，而且产量有限，现在是没有办法买到的。另外，高端除了原先已预约的59.9万人，算一算又再多一批封签完成，手上加总有87.7万剂。指挥中心因此增开新一波预约，截至24号5点统计，又多了11.4万人预约。国产接棒施打对象不断扩大，就是要再冲高涵盖率。TVBS 新闻李亚楠、郑轩台北报道。政治话题，这是台北市长柯文哲的前后任发言人隔空互杠。看着自己做瑜伽露出狰狞表情也觉得好笑，台北市长柯文哲的小编替柯文哲在故宫精品粉专留言，吸引20000多人按赞，却陷入前市府发言人林鹤鸣的文字战争。因为凡是蔡总统在晚上3更半夜发脸书，你知道大概我就可以预期有计划的有组织的媒体攻击。日前柯文哲在脸书批安乐死走私猫，惹来绿营挖出他过去动保言论的攻击。柯文哲在记者会上反呛民进党，林特明立刻还以颜色，直说没人要攻击柯文哲，北市府要限缩动物之家预算，难道是民进党逼的吗？是你的小编没搞清楚市长人设，他们不像我们了解你对动物的态度，还说为何很多柯粉都转柯黑，因为当年他们爱你有多深，受伤就有多深，害你的是你的小编，不是民进党。离开了就是离开了，不爱了就是不爱了，不要这样临去求博，都已经去投奔富二代了，还要这样子不停地回来指三骂四，然后呢这个指手画脚的。
市府发言人陈志涵炮火猛烈，因为林特明口中的小编就是陈志涵本人，但林特明在酸要柯文哲别说老东家坏话会被发言人骂。我是帮柯市长找问题的人，怎么说我在骂柯市长，还是我批评小编让小编不开心？如果不是小编害柯文哲被骂，市长又何必在记者会回应跟防疫无关的问题？我觉得有一种人叫恐怖情人，就是说呢，觉得自己对对方最好，以为别人没有他们就不行，或者是用一些这种精神勒索的方式。柯文哲的前后发言人隔空交火，一次比一次呛辣，林特明想说的都在脸书表达，倒是陈志涵再撂这一句，其实柯文哲没有你们会过得更好。 TVBS 新闻吴坤、严立平台北报道。要提醒台中跟南投的民众注意小心大雷雨，注意行车安全，这是刚发布最新消息。那么同时还要来看民众投诉说去宠物店买柴犬，带回家六天不断呕吐，疑似感染寄生虫，最后死亡，痛批店家黑心。狗狗它突然看起来呼吸很困难，然后开始尖叫，结果它吐出了一口很大的胃液，然后就死掉了。讲到自家幼犬，黄小姐藏不住难过。8月15号到宠物店购买一只小柴犬，但带回家后就很没精神，明显是生病了。这样狗狗带回家还不满3天，寄生虫就可以多到从胃里面吐出一大把。我问他们，你们有办法调出狗狗最后一次的除虫记录吗？他们没有办法。黄小姐指控宠物店态度闪躲，且看看医生诊断证明，小狗在18号早上呕吐，吐出许多虫体，粪便中也有死亡虫体，胃肠发炎，肠道出血，症状让人看了好心疼。而小狗在21号病逝，也就是买回家6天后就死亡。从违法的繁殖场，乃至于到通路，黑心的商人，他们就为了节省成本，不帮宠物们来做所谓的除虫。我说的100多件都是事实哦，我这手上厚厚的一叠全部都是陈情书。议员戴伟山不断接到有关黑心宠物业者的陈情，更点出他们有一条龙产销模式，消费者在固定几间门市购买的宠物常出现健康问题，而这几间店背后都是同一家族亲友经营，质疑光是通路就心怀不轨，未给小动物足够保障，在上游繁殖场更有小小空间却要几百只犬猫的状况，痛心疾呼要政府严格稽查。进化契约，其实这件事情农委会努力了15年，其实我们不会放弃。农委会给出承诺，紧盯宠物买卖溯源明白，也鼓励民众检举没有为宠物登记晶片的商家，盼不让无辜的小动物再牺牲。 TVB 新闻黄冠伟、李挺台北采访报道。香港歌手何韵诗积极参与香港的民主社会运动，但是香港媒体报道说这件事对他不妙，说是已经被香港的执法单位盯上。根据香港的《星岛日报》指出，何韵诗在去年7月公开支持香港民主派提出的初选，那么曾经替参选人黄之锋、朱凯迪等人站台拉票，这些行为都可能被视为违反港版的国安法。那么从当时的初选到现在，已经有47人遭到起诉。有消息传出，何韵诗也被官方盯上了。那么针对这个信息呢，这个何韵诗的经纪人他说，何韵诗本人不太担心，认为啊部分的讯息都是散布恐惧。原定9月份在香港举办的7场演唱会，目前决定如期举办。中台湾要小心大雷雨，更多的天气讯息交给例如。好，今天下半天还是尽量带一把伞在身上，因为有些地方艳阳高照要用来遮太阳，那有些地方会下到午后雷阵雨，所以呢就要用来遮雨。那我们就来看到今天下半天的午后雷阵雨的范围，基本上呢就是在各地的山区，还有比较临近山区的平地。另外今天下半天在大台北地区也容易会下到午后雷阵雨，那么特别要提醒在山区哦，今天还是容易有局部大雨出现的几率，所以呢山区行车速度一定要记得放慢。那当然因为这个是午后热对流发展起来的雨势，所以你可以看到在晚间的时候呢，这个雨势就会明显的趋缓下来。那这个星期哦，其实都是我们所谓的典型的夏季气候，也就是说中午之前很闷热，中午过后会有一些午后的雷阵雨发展。那高压的影响之下，其实呢未来几天有强有弱，所以也会让我们的午后雷阵雨范围每天都有些不一样。
以明天来说的话呢，我们的环境风场是偏东南风的关系，所以明天的话呢，午后雷阵雨除了在各地的山区，整个西半部都有机会下得到。那星期四的时候，环境风场又有所改变，会转为偏东风，所以星期四的时候，除了各地的山区之外，中南部地区也容易下到午后雷阵雨。所以可以看得出来哦，其实呢，未来几天的午后雷阵雨范围都不太一样，所以大家呢一定要多加的留意。那当然不下雨的时候还是很闷热的，以今天各地的高温来说呢，大概落在32到35度，但是我们要特别提醒，在花莲跟台东地区今天其实有发布了高温的灯号，所以今天在花莲台东地区容易会有局部36度以上的高温出现，出门在外要提醒您哦，还是要多补充水分，而且最好可以防晒。那最后来整理一下天气重点，刚说到了这个星期都是典型的夏季形态天气，中午之前闷热，中午过后有午后的雷阵雨，那特别在山区要慎防的是局部大雨，而且有时候对流强烈会伴随雷击跟强阵风，山区活动一定要小心安全。买彩券没有中就可以做公益没有错，但是啊，台中平和里里长认为说他不气馁，如果说未来还有高额的这个彩金的话，他都会找民众集资包牌试手气。什么？还有二？三峡中去了，还有四个二奖。台中北屯平和里里长守在彩券行，等到威力彩一开奖，马上来对，800多人集资66万，抢攻27亿标案，最后只中了15万，惨赔50万作收。所以一个人大概可以拿回多少钱？200多块。200多块。发财梦李明开心不到一天，该面对的就是头奖被人中走，剩下的钱要均分还是继续买？这一笔钱哦，可以继续再玩下去啊。那目前他们投票是说，希望等到中秋，然后这个台彩加码的时候再给他压下去。眼看中元过完就是中秋，坐等加码继续拼。大乐透也默默逼近5亿，虽然不到27亿的1/5，但仍吸引不少人，不考虑吗？大乐透的部分排在选项第二名，还没有超过这个中秋。李长笑说，集资前，有的人想还学贷，有的想换车，还有人想出国放松。23号奖开完，今天继续去上班。原本说好中大奖要捐钱，现在重责大任要交给三峡的幸运儿。哦，你嘛较好心诶，大家安尼拢叫你丢丢去，无你嘛分一下，大家都分头彩，对不对？分多一点人嘛，对不对？一个人拿那么多。初步统计，李长跑了一整个下午，一二时间彩券行分散投资，每间机器各买一点。数学老师也算出几率，中头奖是2200多万分之一，集资66万，赔掉50万，只好再等下次继续努力。TVBS 新闻陈宏毅、许由翔台中场报道。农委会告诉大家，农游券可以期待，而且面额超过250元，数字会非常吉祥。预计的发放张数至少超过200万张，您可以拿来买这个农产品跟旅游。具体的细节，农委会过几天就会公布。那么再来看，其实打疫苗啊，它是有保护力的。部桃院长徐永年他在节目上说，他们在医院里头有名护理师是高端的受试者，打了2剂的高端，接触过新北的狮子王，结果没有接种疫苗的老公确诊，他本人没事，详细状况交给浩慈。高端疫苗昨天正式开放施打，部桃院长徐永年7月29号上节目透露，部桃共有120人参加高端试验，其中1/7是安慰剂，1/6是疫苗组，而自家有一名护理师是疫苗组的受试者，接种了2剂高端，后来某次遇见新北超级传播者芦洲狮子王，有到同仁那桌敬酒，事后同桌有5人确诊，包含这名护理师的老公，而打疫苗的这名护理师则没事。事后疫苗解盲后，这名护理师认为他和先生是非常好的对照组，认为实证上高端疫苗有非常好的保护力。主播，那么除了打疫苗之外呢，对于疫情有些看法，包括国内的医师李秉颖，他分享两个证据，说病毒正在轻症化，交给资深记者谭一伦。全球对抗新冠肺炎已经打了1.5年以上的这个战争哦，现在看起来病毒持续在变异，这战还没有打完。但现在专家认为，新冠病毒渐渐的在轻症化。什么叫轻症化呢？也就是过去哦，病毒比较会攻击下呼吸道，所以重症跟死亡率就会飙升。不过现在确诊者的上呼吸道的症状是比较多的，所以都像是鼻塞、流鼻水等等。那还有另外一个，则是死亡率。
并没有受到变异株影响而波动。你可以看到多国专家都认为说新冠肺炎的病毒正在流感化，不过我们指挥中心的专家咨询小组的委员李秉宇则认为说这不应该叫流感化，应该叫感冒化。到底两者有什么不一样呢？你可以看到流感化就是指说这个病毒还是会不断变异，所以需要补打最新的疫苗，但感冒化则是认为说这变异株是不容易成为重症的。那现在国内的疫情的最新发展当然是比较趋缓，不过我们23号也已经开放高端疫苗的接种，但现在病毒并没有完全的消失，所以还是要有跟病毒长期共存的心理准备。所以专家还是认为打疫苗是最有效方法，可以来降低病毒的威胁。原来新冠肺炎有个长期的慢性的症状，就是体能退化，而且容易累，会造成这样的原因。再交给玉伦。新冠病毒为什么如此可怕？因为这个病毒跟过去像流感或感冒得到的病毒是完全不一样的，它会在身体里面造成一些副作用或是后遗症。我们看到现在有专家就说了，新冠肺炎会有个长期慢性症状的患者，他们都会有呼吸困难、疲劳、运动耐力下降的情形，就是所谓的 long COVID。 那这个爱尔兰的血管生物学中心研究报告也说，这就叫做凝血指标显著上升。那我们台湾的这个北市联医整合医疗科的医生江冠宇也发现说，这些患者其实凝血因子持续上升，就会造成持续性的血管内皮病变，尤其在康复期的 COVID-19 患者最常被发现。那我们可以看到美国的医学杂志也做了相关的研究，发现会有一些后遗症，像是医护人员感染到新冠肺炎8个月之后，在他们的工作、社交以及家庭生活里面都出现了困难，也就是不如以往。这等于感染过新冠肺炎的患者，就算他康复了，也没办法回到过去正常生活。9月1号开学日，将有13000名的境外生来台求学。桃园市长郑文灿他说，防疫旅馆已经70%满，无法容纳那么多的境外学生。就连台北市长柯文哲也喊话，他有哪些对策？再请教一轮。马上就要开学了，外籍生也相当希望赶快回到台湾来念书。不过这次统计下来，有1.3万名的外籍学生将要入境，不过这恐怕会形成一个检疫上面的困难。我们看到如果万人来台求学的话，他就会有一些程序要进行。第一个当然就是入境要进行 PCR， 再来就是防疫旅馆要管制14天，解隔离之后还要再进行一次 PCR， 但他们要去就要住在防疫旅馆。但是首当其冲，很多人可能会利用这个桃园就近。不过市长郑文灿认为说，桃园的防疫旅馆现在已经70%满载了，而且统计上面来看哦，有60%都不是桃园市民。现在如果再加上境外生，根本不够，所以他就喊话教育部说，是不是可以把入学报到的时间延长增加到2个月？这主要用意是希望能够分流。再来就是集中检疫所，现在看起来使用率也比较低，所以是不是应该把境外生移到集中检疫所，以及启动防疫巴士，让各县市能够来就近服务。那除了桃园市长有这样子疑问之外，台北市长柯文哲也认为说，去年都是用授权各大学来处理，但因为今年5月中的时候曾经爆发过疫情，现在疫情的情况也稍微比较复杂，所以认为中央今年应该有一个统一规定。请大家订阅、按赞、分享 TVBS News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 让您随时掌握国内大小事。